韩系美少女组，是欢迎四位。大家好，我们是韩系美少女。是。Hello， 大家好。那就从婷宇开始喽，跟大家好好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是 TPI 二期生的婷宇，今天很开心在这里见到大家。耶、yeah, ，欢迎丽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PI 的一期生丽萍。你们是来糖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PI 的一期生糖糖。是，还有何琪。大家好，我是 TPI 的二期生，我叫何琪。是 ，Hello， 大家。四位组合其实很有意思，尤其你们非常的努力用心。其实主要的目标就是希望能够未来在演艺事业上能很好的展现。而毕竟又是很好的朋友，但是彼此又是竞争对手，是不是讲讲心里面的压力跟想法好不好？来，何琪的代表讲一下。虽然就是彼此就是又是朋友又是竞争对手，可是我觉得就是在竞争的同时，就是会给就是互相鼓励、互相激励，然后大家一起成长这样。所以我觉得就是在 TPI 里面是很开心的。耶，糖糖呢？我刚看到那旁边地方有人写说，希望你们赶快站上小巨蛋。愿望是什么呢？你未来的愿望？我希望有一天我可以开属于自己的个人演唱会。耶，加油！年纪最轻的丽萍呢，尤其在一级生当中展现非常杰出。大川老师说你的舞蹈超棒的，那自己的目标、自己的梦想呢？我的目标也是可以带给大家很好听的歌曲，然后开演唱会。是，因为自己呢？我也希望可以有自己的歌曲，然后表现给大家。是，唱歌。对，所以要一起共同努力，告诉大家这英文字三个字，你们来自什么练习生？一、二、三 ，TPI。Let's try。好，我们让四位来拍一张合照啊！来，我们让好，请看正中央。好，请看一下我们右前方、上方、右前方、上方、上方。好，中间的上方，中间上方。好，左前方，看一下边左前方。